晚上好，我是夏诗，欢迎收看9月22号的百个大事记。首先来看一则震惊全国的消息，大马羽总会长诺萨今天透过羽球官网证实，我国羽球一哥李宗伟确实患上鼻癌，但只是病发初期。诺萨指出，宗伟目前在台湾接受治疗，疗程非常顺利积极，目前在家人与好友的陪同下良好的恢复和休养。他也代表宗伟向所有关心与祝福他的大马人民道谢。羽总在今年7月宣布宗伟因为呼吸系统问题而退出南京世界羽球锦标赛以及印尼亚运会时，有关宗伟患鼻癌的消息已经在圈子里流传，但是宗伟本人以及羽总一直未有证实此事。直到昨天，一名脸书用户发布有关李宗伟患上第三期鼻癌的消息疯传开来后，羽总当局今天才正式做出回应。换个焦点，509变天后成为国内最大党的人民公正党，今早开始启动党选。原以为采用电子投票方式投票，省钱省力又省时，殊不知却因为系统频频出状况，导致吉打州多个区部一团糟。据了解，由于有工作人员不熟悉电子系统，导致投票过程缓慢，加上系统一度出现瘫痪，让原定早上9点开始的投票拖延至10点才能开始，甚至有5个区部被迫展延改选，在等待的过程当中引起党员不满抗议。除此之外，数个投票区爆发冲突，像是巴扬巴鲁区部主席候选人沈志勤在向党员解释电子投票系统时，被区部妇女组主席候选人拉蒂法误以为是在拉票而爆发口角。另外，在骂莫和日莱区部则发生严重的肢体冲突，不同阵营的人士大打出手，更有一人头破血流入院，而需要警方介入拉开双方才平息风波，选委会因此一度停止投票程序。接下来看，如果有人触犯反贪会条例，他们被押往法庭时，一般身上都会穿着橙色扣留服，但为何近日被控的前首相纳吉却不用呢？反贪会副主席阿占巴基就回应说，反贪会是根据扣留犯可能带来的危险性与逃跑倾向而决定他们是否需要穿上橙色衣服或被扣手铐，而这个标准则是由执行逮捕行动的官员决定。他说，过去也有很多政治人物或公务员被逮捕及带上法庭都穿橙色衣服或上手铐，但是也有很多是穿便服和没有扣手铐的，这就要视案件而定。基于大马人权委员会及律师工会等组织的反应，反贪会将与特定单位讨论嫌犯穿橙色衣服和上手铐的适当性。另一方面，总检察长汤米·汤姆斯接受 DH 和当今大马专访时说，大家向来比较关注 EMBB 案件中刑事案的部分，因为比较有新闻价值和耸动，而民事案的部分则受到忽略。他说，民事诉讼追讨被盗取的资产很重要，大多数资产已经在外国被取获，而行动将从新加坡开始，其他国家包括美国和瑞士。不过由于受到某方面的反对，因此接下来的6个月内当局将申请停令索回资产。汤米表示，该局已经开了新的户头，把追回的钱存进去，并由财政部和新的 EMDB 董事部管控，以避免像拖欠 GST 退税的事件再发生。汤米也透露，要从新加坡讨回的不只是私人飞机，还有一些银行户头的现金、1-2个房地产，例如公寓。而我国无需要急忙地处理新加坡的飞机，因为它在安全的地方，不如就先卖掉油艇再处理飞机。今天的大事记到此，感谢您的收看，我们再会。